187块，4级头猴包，辐射版都没有。一把游戏如何帮粉丝狂赚700万？这把好好看，好好学。开局通过撤离点的位置决定我们行动的轨迹。还没进辐射区，跟人碰上了，我们装备不好，起手一颗雷，炸残，一发直接带走。刚好子弹只有70发，现在子弹够了。我们没有辐射板，下去前先打药，还没下去碰到一个小卡拉米，轻松解决。再补充一点子弹。这是我们刚下来，又听到后面来脚步了，直接一波瞬秒拿下，拿下妹控6级头，补充一下辐射药。这边又来脚步了，提前溜他一波，一波瞬秒直接拿下。他的护甲刚好有辐射板，我们直接拿下来，放在我们的7级甲上面。打完这个人，后面又来脚步了，又是一波瞬秒直接拿下，黑鹰狗杀！我操！这时候人都清的差不多了，直接开始美滋滋。小黄鱼，是吧？哎呦，又小黄鱼！哎呦，黑卡，还有个偷耳勺！我操！动脚一击！哇！哇哦！哎，抹布！6级头可以。我操！哎呦，又是一个麻辣猫蛋！哇哦，泄露情报！哇哦，又2个泄露情报！哎呦，红卡！哎，麻辣猫蛋！稀世珍宝，稀世珍宝，稀世珍宝，稀世珍宝！可以，走走走。买点子弹，子弹不多了，买点子弹，家们。我只能买1发子弹。哎，麻将，还有偷耳勺，棺材拿了，短裤 OPPO A5 拿了，就靠这个红卡了，看能不能700万。哎，人撤离。哇，又一个小黄鱼，还有2个麻将，能过去吗？能过去吗？1分多钟，这样别开了，应该来得及。完了，来不及了，慢点慢点，你先别撤离啊，哥，求你了。我过去的时候，希望你刚刚去那个撤离点，好吗？他如果说撤离的话，应该已经撤离了；如果说没有撤离的话，我现在过去应该刚刚好逮个正着。你信不信？我是透视，我是外挂，他现在还在我的脚下，他还没有撤离，我看到他了，我透视，讲我开透了。